我们两个呢，在用机器人和农业 AI 管了3000亩超级棉田。我们躺在这个办公室的椅子上，或者说躺在农场的这个床上呢，就能很轻松的进行管理了。而且整个这个控制过程中呢，实际上只需要我们的这个手机就可以搞定了。截止到去年呢，我们在用水、用肥、用药以及人工上的成本呢，已经比传统的农场节约了每亩地将近200元到400元左右。随着科技的发展呢，农业里面应用智慧农业的越来越多了，也有越来越多年轻人投入到农业了。我觉得是对我们整个行业发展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变化吧。